天了，五斤骨粉才十几块钱，真的太便宜了。把它撒到土里，茶花开花早，君子兰开花快，兰花开花香，蟹爪来开花久，三角梅开花艳，菊花开花一茬接一茬。因为所有开花的植物都喜欢磷，而骨粉也叫开花粉，是真正的有机高磷肥，它是养花高手们都喜欢用的促花神器。它肥效温和持久，施再多都不会烧根烧苗，没有一点异味，室内室外都可以使用。它还能改善用自来水浇花引起的土壤碱化板结。虽然骨粉好，但我一直觉得骨粉有点贵，只有最喜欢的花花才舍得用。趁着现在这么便宜，马上和我一起把家里的朱顶红、文心兰、杜鹃、月季、石斛、角堇、长寿花、菊花、三角梅、蟹爪兰、兰花、君子兰、茶花等所有开花的植物都用上，不管是地栽的还是盆栽的都用上，点左下方小黄车就可以购买。